灵犀神指傲天下，快意恩仇一妙侠。古龙长篇巨著《陆小凤传奇》，爱宝良演播。飞来燕福太唐突，杀鸡四伏祸事出。温柔乡里绝杀手，浪子多情豪气输。蓝胡子说，我没有那么大的胆子，他并不是死在我的手里的。陆小凤说，真的不是？蓝胡子摇摇头说，但我却知道凶手是谁。只要你能够替我找回罗刹牌，我就能替你找出凶手，交给岁寒三友。陆小凤说，岁寒三友是不是宝宝绝顶大光明镜小天龙洞里的岁寒三友？他们隐居在那里20年，想不到你居然也知道他们。哼，想不到他们居然还没有死。你只怕更想不到，他们现在都已经是西方玉罗刹教中的护法长老了。陆小凤说，他居然能把这三个老怪物收服。看来本事真不小啊。幸好啊，我还有个能够对付他的法子。什么法子？先找回罗刹牌还给他，再找出杀他儿子的凶手交给他，然后就躲得远远的，永远也不去惹他。看来这只怕已经是唯一的法子了。所以呀，你最好趁还不太冷，赶快到拉哈苏去吧。你能确定你那个李霞一定在那里？一定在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当然有法子知道。到了那里，我就一定能够找得到他，只要你肯去呀、就算找不到他，也有人会帮你去找。什么人？你一到那里，自然就会有人跟你联络的。谁？去了就会知道。那三个老怪物堵在外面，我怎么出去？狡兔还有三窟呢，这个地方当然也不会只有一条出路哦。蓝胡子转过身，搬开了后壁上的梨花门，就立刻又出现了一扇密门。陆小凤什么话都不再说，站起来就走。蓝胡子说，不必怕他们去追你，他们若知道你是去找罗刹牌的，绝不会碰你一根汗毛的。陆小凤绕过了桌子，从后边的密门走出去，忽然回头说，我还有件事情想问。蓝胡子在听，陆小凤说，玉天宝既然是西方玉罗刹的儿子，当然绝不会太笨。蓝胡子承认，陆小凤接着说，那么是谁赢了他那50万两银子？方玉香说，我。陆小凤笑了。方玉飞叹道，只可惜来得容易去得也快呀，不到2天他又把那50万两输了。啊，输给了谁？蓝胡子说，
输给我了。陆小凤大笑，这才叫龙配龙，凤配凤，赌鬼配赌鬼，臭虫配臭虫。大笑着走出去，外面还有一扇门，他伸手去敲敲，叮叮的响，果然是铁铸的。再走过一条地道，走上十来级台阶，就可以看见了满天的星光。星光灿烂，夜已经很深。一阵风吹过来，陆小凤忽然觉得很冷，因为她忽然想到了她马上就要去那段遥远的路了，想到了那冰封千里的松花江，想到了那冰上的拉苏。他忽然觉得冷得要命。现在还是秋天呢，残秋。大家都知道陆小凤是个浪子，流浪那也是一种疾病，就像是癌症，你想治好它固然不容易，想染上这个病同样不容易，所以无论谁都不会在一夜之间就变成了浪子。假如有人忽然变成了浪子，那一定有某种特别的原因。据说陆小凤在17岁那年就曾经遇到一件让她几乎要去跳河的伤心事，她没有去跳河，那只是因为她已经变成了浪子。浪子那是从来不会去跳河的，除非那天的河水恰巧很温暖，河里恰巧有个美丽的女孩子在洗澡，她又碰巧是个水性很好的人。浪子们一向那是不愿意虐待自己的，因为这个世界上唯一能够照顾他们的人就是他们自己了。陆小凤对自己那一向照顾的是很好的，有车坐的时候他绝不走路，有三两银子一天的客栈可以住的时候他绝不住二两酒的。天福客栈中天字号的几间上房，那租金正是三两银子一天。到天福客栈去住过的人都认为这三两银子花的并不冤。宽大舒服的床，干净的被单，柔软的鹅毛枕头，还随时供应洗澡的热水。陆小凤正躺在床上，她刚洗过热水澡，吃了一顿舒服的晚饭，还喝了两斤上好的竹叶青。无论谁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唯一该做的那就是闭起眼睛睡一觉。他已经闭上了眼睛，可是偏偏睡不着，他有很多的事情要去想，这件事其中好像还有一些漏洞，可是偏偏想不出。只要他一闭上眼睛，眼前就会出现两个人，一个女人穿着一件轻飘飘的苹果绿色的柔软的丝袍，那美丽的脸上完全不着一点粉脂，那神情总是冷冰冰的，就像是一座冰山。而另一个女人，她却像是春天的阳光，阳光下的泉水，又温柔又妩媚又撩人，尤其是那双眼睛看着你的时候，好像一下子就把你的魂儿勾过去。陆小凤的魂儿还没有被勾过去，只因为他根本就没有正眼看过陆小凤，可是陆小凤却一直在看着他，而且这两天来几乎时时刻刻都能看到他，因为他一直都跟在陆小凤的后面，就好像有根看不见的线把这个女人给吊住。陆小凤盯过别人的手，也被别人盯过手，只不过同时居然有三拨人跟他的手，这还是生平第一次。三拨人并不是三个人，那春水般温暖的女孩子只不过是其中的一个，
第一波只有他一个，第二波就有五个了，有高有矮有老有少，骑着高头大马，配着快剑长刀，一个个横眉怒目，好像并不怕陆小凤知道。陆小凤呢，也只有装作不知道。事实上，他的确也不知道这五个人是干什么的，为什么要盯他的手。第三拨人，那是三个带着方巾、穿着儒服的老学究了，坐着大车，跟着书童，还带着茶具酒壶，好像是出来游山玩水的。陆小凤知道，他们可不是出来游山玩水的，他一眼就认出了他们，无论他们打扮成什么样子，他都认得出。因为他们虽然改变了自己的穿着和打扮，却没法子改变脸上那种冷漠和傲慢，以及不可一世的表情。这三个老学究，当然就是今日的西方魔教的护法长老，昔日宝宝绝顶、大光明镜、小天龙洞的岁寒三影。陆小凤并不想避开他们，他们也只不过远远的在后面跟踪，并没有追上来，因为蓝胡子已经告诉过他们，这个世上假如有一个人能替你们找回罗刹牌来，那这个人就是陆小凤。陆小凤投宿在天福客栈，这三拨人是不是也在天福客栈住下来了？他们对陆小凤究竟有什么打算？是不是准备在今天晚上就动手呢？陆小凤从心里叹了一口气，他并不怕别人来找他的麻烦，可是就这样眼睁睁地等着别人来找麻烦，那个滋味不好受。就在他叹气的时候，门外有人敲门，来了，总算来了。来的是哪一波？准备干什么？陆小凤索性躺在了床上，非但没有动，连问都没有问，他大声地说，进来。门推开了，进来的却是店小二。陆小凤虽然松了一口气，却觉得有点失望。他非但不怕别人找麻烦，有时候甚至很希望别人赶快来找麻烦吧。店小二虽然说是来冲茶加水的，看起来却有点鬼鬼祟祟，一面往茶壶里冲着水，一面搭讪着说，好冷的天哪，简直就像是腊月似的。陆小凤看着他，早就算准了这个家伙必定还有下文。店小二果然接着说，哎呦，这么冷的天儿，一个人睡觉这个睡不着吧。陆小凤笑了，是不是想替我找个女人？店小二笑了，客官是不是想找个女人呢？女人我当然想要，只不过也得看什么样的女人。别的女人我不敢说，可是这个女人我保证客官满意，因为什么？店小二又笑了笑，笑得很暧昧很神秘。陆小凤没有猜错，店小二带来的果然是他。这位是丁姑娘，丁香姨，这位是陆公子，你们两位多亲近亲近。店小二鬼鬼祟祟地笑着，踮着脚尖就溜出去了，还掩上了门。丁香姨就站在灯下，她垂着头，用一双柔白纤秀的手弄着自己的衣角，
他不开口，陆小凤也不开口。陆小凤决心要看看这个女人究竟想在他的面前弄什么花样。灯光朦胧，美人就在灯下，可是这个美人没有开口。但是陆小凤忽然用两根手指轻轻一拉她的衣带，陆小凤吓了一跳，她实在想不到她的衣服只用一根带子系着，更想不到她的衣服下面连一根带子都没有。这个时候忽然噗噗噗三声响，三枚金镖、三柄飞刀、三支袖箭同时就从窗外飞入了，往他们身上就打了过来，那来势是又急又快。丁香姨的脸色变了，正准备大叫，她还没有喊出声来，这九件来势快如闪电的暗器竟然又凭空落下，每件暗器就都断成了两截了。丁香姨张开了嘴，已愣住了，突然听到砰的一声响，一个人手持着钢刀破门而入。这个人劲装吉服，不但神情凶猛，动作也极其的彪悍，显见是外家的高手。谁知他刚刚冲进来，突然又凌空倒翻了出去，就像是有一只看不见的手从后面就揪住了他的脖子了。接着又听砰一声响，窗户震开了，一个人挥动着双刀，怒吼着从窗外飞入，又狂吼着从对面的一扇窗子又飞出去了，吧嗒一声又重重地摔在了窗外的石板上。丁香姨的眼睛都看直了，她实在是看不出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门外又有个人冲进来了，他笔直地冲到了床头，手里一柄鬼头刀高高的扬起，他瞪着陆小凤厉声地喝道，我宰了你吃。这句话他也只说了一半，手里的刀也没有砍下来，他自己反而倒下去了，四肢收缩，脸已经发了黑，又像是中了邪，在地上一弹一跳就滚出了门外了。满屋子刀剑暗器飞来飞去，好几个彪形大汉跳进跳出。陆小凤呢，他好像没有看见，他居然还是躺在那里动也不动。一阵风吹过，被撞开的门又自动关上了，被震开的窗户也合上了。陆小凤还是神色不变，好像早已经算准了，就算是天塌下来也会有人替他撑。丁香英吃惊地看着他，慢慢地伸出手摸了摸他的额角，又摸了摸他的心口。陆小凤笑了，我没有被吓死。丁香姨说，你也没有病吗？一点病都没有。啊啊，那你上辈子一定做了不少好事，所以才能逢凶化吉，遇难成祥，无论到了什么地步都有鬼神在暗中保护你呀。陆小凤说，一点不错，九天十里诸神诸魔都在暗中保护我的。陆小凤睡得很甜啊，他已经很久没有睡得这么甜了。他不是圣人，可是等他醒过来的时候，那个女人不见了，枕上还留着她的余香。陆小凤睁着眼睛看着屋顶，痴痴地发了半天的呆。他一路盯着我，难道只不过是……他禁止自己再想下去。很久以前他已经发誓绝不再自作多情和自我陶醉了。
红日满窗，天气好得很呐、啊。天气好的时候，陆小凤的心情那是特别的愉快。可是她一推开窗子，就看见了五件不愉快的事。她看见了五口棺材，十个人抬着五口崭新的棺材，穿过了外面的院子，就抬出了大门了。棺材里躺着的，当然一定就是那五个骑着高头大马在后面跟踪他的人。他们究竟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盯他的手？为什么想要他的命呢？陆小凤完全不知道，他只知道这五个人一定是死在对面屋檐下那三个老学究手里的。他也知道他们要保护的并不是他，而是他要去找的那块罗刹牌。这世上假如还有一个人能替你们找回罗刹牌，这个人一定是陆小凤。对面的三个老学究正在冷冷地看着他，三个人的眼睛里都带着一种比针还尖锐的讽刺的意思。那眼神好像在告诉陆小凤，你要是找不回那块罗刹牌，我们还是一样可以随时杀了你。陆小凤关了窗子，才发现昨夜被打落在地上的暗器已经不见，只剩下八九块碎石。这个时候，丁香姨又出现了，她端着个热气腾腾的汤碗从门外走进来。她看见了陆小凤，脸上立刻就露出了天使般的甜笑。她柔声说：我算准了你这个时候一定会醒的，我特地到厨房去替你煮了一碗鸡汤，来，趁热喝下去吧。陆小凤完全没有反应，丁香姨盯着他看了半天，笑着说：怎么，看起我好像很吃惊啊？哼，是不是认为我本来已经走了？陆小凤完全没有否认。丁香姨坐下来，笑得更甜了，她用眼角瞟着他说：可是我还不想走呢，你说怎么办？他笑得仿佛很神秘，又很奇怪。灵犀神指傲天下，快意恩仇一妙侠。他谁啊？他叫陆小凤，是一个有四条眉毛的人。四条眉毛？一个人怎么可能有四条眉毛呢？小天下，恩恩怨怨何时才休罢？古龙武侠巨著《陆小凤传奇》。